勢便看得到天際，撩動兩腿開啟總掣，尋覓理想的真諦與美夢聯繫，無懼怕雨天的克制，沿路碰到鐵石障礙不會有問題，要跑出天際也必須衝破一切，能源的清算或會因風速耗損，看似跑得遠，路有多遠未疲倦，過強風周旋，令我黑髮亦凌亂，同途的兵團齊來花不周和遠，若你跑多遠，再跑多遠，竭力到尖端，隨着步伐讓身軀與夢並存，就算要跑很遠，再跑很遠，也未會兜圈，潛在力量在雙腿猛烈盤旋，如何奮力都不鬆斷。從這邊看得到天際，撩動兩腿開啟總掣。